妈帮你哦。叔叔，我们来考试，这个是什么？飞机。飞机，好，看看，对，答对了，这是飞机。好，我们翻到第2页哦。好，等一下哦。这个是什么？洗摄机。再讲一次。洗摄机。答对了，直升机。好，再过来哦。好，翻过来，翻过来，翻过来。妈妈的手怎么翻不过来？好，这个是什么呢？汽车。好棒哦！这是什么车？这是什么车？汽车。好棒哦！再看一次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大客车。好棒哦！掌声鼓励鼓励鼓励！你们要拍拍手。耶！这个呢？巴士。巴士，你最喜欢巴士对不对？妈妈，我是巴士。对，好，再来翻过来。好，你喜欢巴士对不对？那我们再翻过来看。我就喜欢这个。你喜欢这个对不对？咦？好，再翻过来，翻过来，翻过来。好，翻过来，妈妈看下一个是什么，好不好？翻过来。好，我们翻过来下一个，看一下下一个是什么，好不好？这个是什么车？这是什么？我要坐过去和玩。好，巴士的下一个是什么？你再看，这个是什么？巴士。这个是什么？火车。再讲一次，这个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你不理我了。这个是什么啊？火车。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火车。对，火车。嘟嘟，轻锵轻锵。这个是什么？船。再讲一次，这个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呀？这个是什么？这是船。好可爱啊！口泉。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的口泉是尾巴。好，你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鼓励，好不好？掌声鼓励鼓励。